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明，今天来分享一则新闻衍生出来的保健主题。据传呢 ，Twins 的阿娇不满老公财力差，狂做了16次的索引手术。那有兴趣知道这个新闻来讲什么人，可以自己去 Google。那透过这个新闻呢，想跟大家分享是，其实许多人的阴道是有状况的。那有一种中西医都推荐的方式，可以帮助去舒缓，不仅是女性，包括男性身体下部的不适还有疼痛的状况，那就是坐浴。坐浴呢，是医生建议将患者的臀部浸泡在水中一种调理方式，像痔疮、肛门以及直肠的疾病，帮助生产、扩大孕妇阴道的手术。子宫痉挛以及膀胱前列腺或阴道感染，缓解身体下部的不适和疼痛，有上述这些情况的人都适合使用坐浴。好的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中医和西医分别是建议坐浴可以怎么做。中医呢，一般建议坐浴可以搭配上中药茶或是中药材来进行坐浴。那不管是药茶或是药材，其实都需要一段时间去煮它，是比较不容易的。那西医的话，则建议可以直接以温水再加上盐或者小苏打或是醋来进行坐浴。但是不管是中医或是西医，其实需要的一个基本配备就是一个比臀部还要大、干净的盆子，还有很多的水，因为会需要将臀部整个浸泡在放满水的盆子里。那一次泡的时间呢是10到20分钟，需要维持水的温度在摄氏40度左右，这样才可以达到促进局部血液循环、减轻疼痛的效果。其实执行起来是非常不容易的，更别提后续盆子的清洗，还有每次都要消耗到中药材以及其他材料了。所以呢，我推荐大家可以使用干式坐浴，就是不用水的坐浴。清洁伤口部分在洗澡的时候就有做到了。那干式坐浴呢，一样有非常好的促进局部血液循环，还有减轻疼痛的效果。Apple Fiber 有推出一款多功能干敷垫，使用起来非常简单，而且不会花到额外的时间。不管在上班的时候，或在家里的时候都可以用。现在来用给你看。那干式坐浴要准备些什么呢？首先要一个 Apple Fiber Inside 的多功能干敷垫，它有不同的颜色，这个。还有这个打开呢也非常的漂亮，还有一条厚毛巾以及放在乳包袋里的中药材。那建议大家去中药行买中药材的时候，可以跟中药行说你是要把它放到乳包袋里面，然后盖在厚毛巾底下坐着的，请他帮你处理成适合的大小。那这样做的还有一个好处是，这样的中药材可以被重复的使用， CP 值非常的高。平常不管是在办公室或者在家里的时候，就把多功能干敷垫接上电源后放在椅子上，再把放了药材的乳包袋放在上面，盖上厚毛巾，让自己坐起来的时候更舒适，被同事看到也看不出来你是在做坐浴，一点都不会尴尬，想要坐浴多久就坐浴多久。而且 Apple Fiber 的多功能干敷垫还有远红外线的效果，请看我另外一支介绍远红外线的影片。多功能干敷垫跟 XPad 的原理都是一样的。现在呢，多功能干敷垫有在做优惠的活动，原价1个4200，现在2个只要6300，推荐大家都可以带一组回家，一个放在家里，一个放在办公室，一起使用效果更好哦。